根据叙利亚阿拉伯通讯社7月31日消息称，截止到当日，叙利亚政府军队已经完全夺回南部边境地区，控制了全部叙约边境及叙以边境，甚至连极端组织 IS 此前控制的耶尔木克盆地也重回政府军的手中。随着对最后一个有影响力的反对派组织南方阵线的歼灭，叙利亚解放已经近在咫尺，长达8年的战争也接近尾声。接下来固然仍然局部战争要打，但最苦难的时候显然已经过去。近日，为了庆祝这场来之不易的胜利，位于叙利亚南段的叙利亚政府军在所控制的城镇最高层升起了国旗，庆祝建军节。据悉，同我们一样，叙利亚政府军的建军节也是8月1日。事实上，随着德拉战争的结束，赢家并不止叙利亚一家，还有另一个对叙利亚影响深远的边缘力量伊朗。在过去，因为触及到梅伊利益，对于伊朗势力在叙利亚的驻扎，西方国家和以色列一直持坚定不移的反对态度。以色列甚至为此发起过数次对伊朗军事目标的打击。因为同以色列达成的协议，在相关的冲突中，只要不涉及在叙利亚的利益，俄罗斯的态度一直是保持中立。但德拉战争之后，看到大势不可逆转，以色列开始变得着急，甚至在7月底的时候公然击落俄罗斯无人机，打破了此前的约定。如此一来，也让俄罗斯的态度大变。7月31日，俄罗斯驻以色列大使维克托罗夫在接受以色列第10频道采访的时候，对于以色列过去屡屡提及的勒令伊朗撤出叙利亚的要求，一改过去不置可否的姿态，而是明确表示伊朗在叙利亚的军事存对于打击叙利亚乃至整个中东的恐怖组织都非常非常重要。对此，俄罗斯表示无能为力。维克托罗夫表示，俄罗斯目前只能试图说服伊朗能做什么不能做什么，但至于迫使对方撤出叙利亚已经完全不可能。可以看到，俄罗斯目前对伊朗在叙利亚的军事存在已经公然支持，甚至基于打击恐怖组织的考虑和叙利亚接下来的建设开始表示欢迎。而在此前不久，在德拉战争打响之前，普京还试图让伊朗离开叙利亚，以获得以色列对俄叙联军的支持。利益的权衡永远是大国相互交往的第一考虑因素。毫无疑问，随着叙利亚形势的逆转，对俄罗斯而言，伊朗已经变得比以色列更加重要。